卤猪鼻。
西葫芦配红烧肉。这种肥瘦相间的特别好吃。做这种红烧肉其实特别简单，你就是不会做饭的人都会做，只需要用上我们家连接下边的红烧王调肉酱，就一包酱什么都不需要放，焯好水把酱放进去，然后小火慢炖，大火收汁就可以了。想吃的你也可以去试一试。这红烧王调肉酱现在是活动，正常买4包送2包，今天老铁给你买6包再送2包，一共是8袋，老铁可以做8次我这样的红烧肉。超满足，爱吃红烧肉的一定要做起来啊，不要偷懒啊，老铁们。